大家好，本来是陈龙宇。那我们这个节目是要解释何谓三元纳气，因为我职业了20几年来，很多人对三元纳气一直很好奇因为三元纳气在坊间比较少人教，也比较少人会一般外面用最多的派别，通常都是像八载、东西四面这个或者是三元悬空方面的。那我们三元纳气的派别很少人知道，所以我在这里做一个比较详细的介绍。那我职业20几年来我理气方面一直用的就是三元纳气这一派而已。我们风水有分成行家跟理气，行家就是你外面看得到的，比如说壁刀、路冲、无极煞、天斩煞等等还有你的房子外在环境，比如说左高右低左边有靠，后面没靠什么的，那些都是行家那个论法大致上不会差太多，但是理气就差很多，所以一般在分派别，通常都是依理气来分的。那我不是不会其他派别，我其他派别也学了应该有20派有了而且我在上课也有教，但是为什么不用？因为我觉得三元纳气是最准的。好，那我的三元纳气是源自幻龙达老师。那幻龙达老师他是说他的风水是他的爷爷教的，所以具体而言，本门的传承老实讲我也不是很清楚。那我目前能够找到跟三元纳气有关的书籍最早的就是这一本《归后录》。那《归后录》相传是蒋大弘所著，但是根据本人的考证，并非如此《归后录》它不是蒋大弘所著。为什么因为蒋大弘他生于明朝末年1616年，但是元末明初的冷谦就已经对这个《归后录》的杨希章做注解。那也就是说，三元纳气的理论在明朝之前就已经有了。那这个蒋大弘、冷谦这个都是真实的人物我们来举一段这个《归后录》里面的东西他说原有五基，实为重要他说这个阳宅风水有5个最重要的，那是哪5个一地、二门、三渠、四教、五空缺。然后这5个是我们最重要的，那这跟我们的三元纳气就很符合我们三元纳气这地其实就是坐向，那门其实还有窗户那渠就是路的意思，门前的路。教就是教心，教心就是高高大大的山，平平整整高高大大的山那空缺就是你房子的前后左右刚好有这样子空缺的意思就是说你的房子这边嘛在这里，然后假设前面有一排，然后这个就是空缺那这个跟我们塞纳气的理论完全一模一样那当然他没有讲完塞纳气还有很多比如说水，水神真机水也很重要那一种都是在山里面的山居的还有波沙点点点啊。好，那他说有年卦例，这个有年卦例就是八宅东西四面祸福不孝，就是不准了。然后他说这个我这边没讲到，独尊三元为参九要，所以这个三元依我解释就是三元纳气的理论。然后为参九要，这个九要就是九星九星派的九星派的只有稍微参考，然后八宅这种祸福不孝都不会准底下的不用讲，底下的这个在讲阴宅阳宅，这就不用去解释了你们自己看得懂就看得懂看不懂的话，这个像上过我的客人都会了好，那再来我们讲第二点，三元纳气风水利己点跟别派的有什么不一样好，我们三元纳气是以人为利己点，那依我所知，除了三元纳气之外，还有悬空六法，它也是以人为利己点。其他的派别，据我所知都是以房子的重心点。那什么是房子的重心点？房子的重心点就是像这样子房子
对角线，对角线把它画起来，哦，然后交叉这一点就是重心点，哦，其他派别大部分都是以这个重心点为立基点，那只有我们跟悬空六法是以人为立基点，好，那以人为立基点，通常要取你在的时间最久的那个地方，所以通常我们都是用床铺或座位。假设你的床，假设你这个是你的房间，好，那你的床在这边嘛，人会睡这边，对不对？我们就是以人这个位置，这个位置当立基点，所以跟他们完全不一样。然而，这个以房屋的重心点为立基点，它会存在一个不可忽视的问题，什么问题啊？就是阳宅风水实际上是在探讨阳宅风水对人的影响。好，那既然我们研究的对象是人，那么为何不将人设定为立基点，而是以房屋的重心点作为立基点呢？你可以想象一下当寒流来袭的时候，或者是夏日炎炎的太阳直射的时候，你站在窗边和远离窗户的地方，你的感受将会有天壤之别这就很明确的显示，人在房屋中的每一个位置接收到的能量都是不同的因此以人为立基点才是最恰当的选择。我们来用一个例子来看一下以人为立基点跟以房子为立基点房子的重心点为立基点的差别这个是我一个在台中的一个实例，一个星期它业绩增加30%的一个实例好，这个名字叫林焕生，电话因为他很开心因为我帮他调完很开心，所以他也答应让我把他的资料公布出来。一般我不会把人的全名公布出来，除非是他愿意让我公布出来好，这个是他的房子然后这个是他看到的，对面看到这边他客厅这样子看出去刚好有一个壁刀这边有一个壁刀，只是他被这个树稍微挡到，要不然的话更凶险好，那这个A 的位置是他的神位，还有祖先牌位那我去看的时候我就跟他讲说，应该要移来 B 这边。结果他跟我讲说，他本来的神位是放在 B 这边。结果因为他有一个朋友稍微懂风水，然后就跟他讲说，应该要移在 A 这边，因为 A 才看得出去啊。那他的坐向是向北稍微偏东，北偏东这边是北，是箭头是北然后它是像这样子所以它是向北偏东，然后所以它这个神位就是什么？这样就收坎气北边的气嘛。重点是它前面还有一个壁刀，对不对？我刚刚有给你看过它这样子神位看出去刚好看到这个壁刀这一个。好，那我跟他讲说应该移来 B 这边，他就说他以前就是放这边，结果那时候都没有问题，生意也很好。他后来移来 A 这边之后就出车祸，然后生意也不好他车祸不止一次然后我去的时候，他那个脚还在一摆的，那这个就是立基点不同而已啊。他房子坐向也没有变啊，对不对？然后神位的立基点从 B 移到 A，这样子就吉凶就不一样了。然后再从 A 再移回来 B，吉凶又不一样了。我们三元纳气就是这样子啊，就是移立基点而已啊，或者是开门窗、关门窗这样子而已那就差很多。那这个是别派他没有办法理解的，因为房子坐向一样，对不对？你悬空的那个9宫格画出来也是一样啊，对不对？然后你就算八宅他们住的人也是一样啊，对不对？为什么年命也是一样啊？然后为什么改个神位会差那么多？这个是别派无法理解的了那你来看一下他的那个跟我联络的 line 你看这个地址都有啊，对不对？电话对不对？这个就是
因为他请我看阳宅嘛，所以他把那个地址电话跟我讲，好，那我就帮他看，看完之后，你看，这边，这个都不用念了，你有兴趣的自己看你看，他生命厅先移，然后他连那个什么，他的座位，他一楼是办公的办公室，二楼是住家，就是二楼这样以上是住家。他的神明应该是放在3楼的样子这样子你看，这是他自己写的然后移好3天而已神位移好3天而已然后你看这3天有3个客人都来问以前的产品就是以前都问过都没有成的然后精神也很好不会想睡觉因为他在那边收砍气，他神会收在 A 的地方收砍气，砍气会让你昏昏沉沉的，然后我把它移过去收东北的气，收根气，就这样子而已。然后他之前也有请毕老师看嘛，所以他挂了很多什么山水画、招财的，好多那些都没有用那个我也跟学员、跟客户讲过那些没有用，对不对？所以我从来不建议客户摆山水画啦、风水法器等等的貔貅那个也没有用我自己家里也从来不摆的有来我家看过的人就知道，我家从来不摆这些东西的。然后我问他说，可以把你的例子放在网上吗？他说可以你看1楼都还没装潢他说因为装潢时间很满，要等到6月中这样子。那我就问他业绩大概增加多少嘛？你看他说晚上开冷气门缝留一空隙，这是我教他的窗户也是留一空隙他说增加30%嘛。你看这些根本没有用啦，什么山水画、貔貅，这以前老师教用的那些根本都没有用啦。你看，所以他还拍照给我老师可以放在网上。那这个就是立基点不同，吉凶就不同的一个见证这很多啦，因为我们塞纳系都是用这样子调整的几乎每个例子都是这样子我只是举这个例子好，再来第3点三元纳气风水与科学的关系好，那我在风水学界的学习路径上曾经探索过将近这个20几种不同的风水派别，这其中包括像八宅命理派、三合派、九星派这个又叫做欢卦派悬空辉星、紫白辉星、乾坤国宝又叫龙门八大举，又是四小卦28星宿派、奇门遁甲派、金锁玉关、行空六卦以及连山归场等等这个我都学过，我不是其他派别不会，我是其他派别也有学过，但是我觉得它都没有三连纳起来的准，所以我不用我不是像其他老师不会三连纳气，他只能用别派，像这个八宅，我阳宅就有教了我那个从2003、2007，还有2014，现在2023，这个八宅我都有教还有像什么悬空辉星、紫白辉星、乾坤国宝、龙门八大局、64小卦，这个在我的阳宅课程里面都有我都有教但是我都用2节课左右就把它教完了，2小时就教完了。而且我不是照他们那种理论教的，我还提出他们的错误的地方然后一节课程里面还有教这个三合派、九星派还有这个悬空辉星，这个也有了还有乾坤国宝这个我记得好像也有，还是没忘记了，这个有点忘记了28星宿这个也有然后连山归场阴仔教的所以几乎都有然后我独自还有发行这个，因为大陆对金锁玉关很有兴趣嘛，所以我独自发行金锁玉关就是独自发一个课程，还有这悬空六华，所以你看一下我就只有那个什么命理派的没有讲到，跟这个奇门遁甲派的这个没有讲到，其他我都有教，所以不是不会是不用。
那不用的原因当然就是我要用最准的我帮客户、帮我自己的亲戚朋友，当然是用最准的来帮他们那再来在20几年来的研究和实证中，我发现三元纳气派最符合科学的精神。因此几年前我将三元纳气重新命名为三元纳气能量共振风水。为什么取成这个名字因为我认为这个名字它更能够完整揭示三元纳气的原理。三元纳气它是原本流传的名字，但是我认为它这个气比较容易误解，让一般人误解成气就是一般的空气。但是我们的气其实并不是空气，我们的气其实是能量，空气只是能量里面的其中一种。这能量还包括什么？除了空气之外，也包括光包括声音包括电磁波也包括像李世成教授研究的脑场等等等，还有很多那共振就是它传输的一个方法。那什么叫共振共振就是你比如说它波是这样子一个波的频率这样子传过来，然后你跟它的波方向性相同它是这样子传过来嘛这个方向传过来，你跟它的方向性相同的，虽然不一定要大小一样大小不一定要一样只要你的波峰跟波谷是跟它类似这样子的类似就可以了这样子过来的这一种的我们都可以称为共振，方向相同的我们都可以称为跟它是有共振的。那你如果相反的你比如说我用蓝色的这样子，比如说这样子就没有如果你是这样子，虽然你的方向性也是一致，也是从这边但是这个就没有，这个就不是共振因为你的波峰跟它的波峰出现的位置刚好相反，对不对？它在这个时间点上，它的是谷山谷波谷嘛，对不对？但是它这个是波峰，对不对？红色这个是叫波峰像这样子的话，两个不一致的话，这个就没有共振。那你们如果有兴趣的话你们去查那个共振的原理，应该就比较清楚好，那我们再看一下正如这个尼古拉特斯拉他说的他说如果你想知道宇宙的秘密就用能量、频率跟振动来思考。那这个振动它其实也就是共振的意思那我们三元纳气的核心理论正是运用共振的方式，将宇宙中无穷无尽的能量，然后这个能量从自古以来它就称为是气，我们中国就把它称为是气然后源源不绝的传输到我们身上这个三元纳气的理论也是这样子。我来举例举例来说三元纳气的运作原理跟收音机的原理有着惊人的相似性阳宅就如同收音机，我们的房子你可以把它想象成这个跟这个收音机一样然后从宇宙中向我们发射能量的地方，则像是基地台像基地台发射给它会用这种振幅振波传给这个收音机，然后宇宙中它也有一个地方，它也是一样，它会传一个能量给我们然后基地台运用这个频率共振，将信号发送至收音机的过程，实际上就跟宇宙某地方利用频率共振将能量，这能量是气将能量气发射到阳宅中的人相同的这原理是一样的。所以你看这个特斯拉，他也讲说这宇宙间的秘密就是能量、频率还有共振。然后你看这个，我们大部分的东西都是这样子嘛你手机也是一样
哦，你只要能够收到什么讯号的那种哦，都是利用这一种能量传输的方法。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哈，我们都知道哈，如果要让这个收音机收得到声音，你要怎么做？你必须调整到正确的频率嘛。你频率调对了你才会听得到比较清楚的声音嘛。你频率调错了，它可能就是听到那种杂音啊。正好可以比喻为说，阳宅中的人，他如果能够处在正确的位置，然后他就可以收到旺气。然后如果位置不对，则会接收到衰气。这个旺气跟衰气这是我们三元纳气里面的理论，就是好的气我们称为旺气，不好的气我们称为衰气。那什么是好的，什么是不好的？等一下我们会说了哈。然后收到衰气在三元纳气中是最危险的为什么说它是最危险的？因为它看不到嘛它看不到，所以就被很多人给忽视了。你外面的行家，像我刚刚讲的那个路冲、壁刀、物极煞、天斩煞等等那个你是肉眼看得到的你都知道说那个要避开，对不对？但是衰气它肉眼看不到，所以一般人他如果不会三元纳气，他就避不开，所以是最危险的那也是最恐怖的。为什么最恐怖？因为它的杀伤力最大，它的伤害是最大的。好，那我们再看这个就是我刚讲到李世成，他有研究老场嘛然后他有出一本老场的科学，然后在里面有讲到跟风水有关的东西嘛他认为说这个老场就是我们那个风水学中讲的气但是我看完之后，我是蛮认同他的讲法，但是还是有一些问题的所以我就写一封信，写 email 去问他问他一些问题那这是他的回信了我稍微念一下我就不做解释了他说陈先生，你的问题很深入这个老场凡是碰到一般均匀物质都会直穿而过，水除外。这个我们也是，我们气它遇到水就会被借住嘛这个我们上一那期也是这样讲但是碰到有几何形状的物体，会发生两件事：一部分穿透物体而过，不受干扰一部分会钻入虚空，与这些几何形状的虚像产生交互作用，而纠缠留在实数时空的气场。在我书中第4章后面讲水晶气场的吸引子及气导时，稍微透露了一点气场是可以被干扰、吸收而运动的。这个动力的根源在几何物体的虚像这你可能看不懂这因为你没有像我问他那些问题，所以你看不懂你也没学过三元那气，所以你看不懂。再来，未来我还会出书来说明风水之源，然后导源于阴阳纠缠的气场和时数、时空几何形状的交互作用而产生这是他的回信好，那我们再看第4个三元纳气风水真实案例。这个三元纳气风水学拥有独特的价值与魅力相较于其他风水派别，我们有大量真实的阳宅风水案例，然后案例中汇集了各行各业的成功人士包括像律师啊、医生啊、企业大亨来自于政治领袖等等他们亲自见证并肯定了三元纳气的效力。那这些案例在这边在这个网址你点进去就有那更重要的是，本人对于每一个案例的真实性都有法律责任的承诺这种对于真实性的追求与保障是众多风水师所无法或者不敢做到的所以我们这个案例全部都是真的这里面有22个当然还有很多，因为他不让我看出来所以我就没有办法看出来的，还很多然后这个这边你这不能点了这个这图片点不进去然后点进去的话就变成这样子的你去我的网站上看就知道了我的网站那边有一个这边
这个阳宅调整实例，这个哈，这比较小啊。阳宅调整实例这边点进去哈，这个啊，这里面有22个案例，这全部都是真实的，你们可以看一下。好，那再来我们看一下第5个三元纳气派和其他风水派别的差异啊。